大家好，今天这盘棋是1992年第五届中日天元对抗赛当中一盘棋，对阵的双方是聂卫平和林海峰。这盘棋也是天元对抗赛三番棋当中的第一局。下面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林海峰执黑先行，白棋聂卫平。黑棋挂角，白棋二尖高角。那么现在的围棋，对待这个挂角，白棋走的最多的就是这个小飞。现在这种二尖高加不太常见。黑棋进角，双方在左下角走了一个丁式。下一步，白棋再挂角，黑棋小尖，白棋小尖。那么白棋这个小尖也可以考虑这个拆二。白棋小尖以后，黑棋尖顶非常扎实，先护住右下角。但是呢，当前局面下这一招棋稍微有点缓。对待下方白棋这个结构 ，AI 非常的推荐这个时候二路加。白棋如果一路搬，黑棋跳，白棋上搬，黑棋一飞，黑棋可以轻松的在下方活棋。如果白棋上搬，黑棋从这个地方反搬出去。总之，在下方白棋这个结构当中，不管白棋怎么下，黑棋都轻松的破坏呀白棋下方这个实地。所以说，现在这个二尖高加不太常见。实战黑棋走了这个尖顶，白棋这个飞是一个绝好点。黑棋跳，白棋挂角，黑棋单关手脚，白棋呢大飞开边。下一步，林海峰直接打入。那么对待这个打入，普通白棋有三种进攻的方法，一个是这一带飞。下一步要在这个地方封锁黑棋这个角，一个是从上方镇住黑棋，另外一个黑棋虎在这，这是最扎实的下法。实战聂卫平镇了一个黑棋小尖，下一步白棋不太好从这个地方继续进攻黑棋，因为黑棋一加，这一带白棋的棋形啊非常的虚，有很多的问题。于是聂卫平实战先虎了一个，先吃住这个黑棋，黑棋压了一个，白棋退，黑棋跳，下一步白棋在这个地方跳了一个，加强这一带白棋的棋形非常扎实。这是白棋也可以考虑这个飞，这个点始终是一个要点。黑棋如果拆一，白棋再通过这个飞进攻黑棋，那么这一带的白棋啊非常厚。如果黑棋走这个小尖，白棋飞下去封锁黑棋的右下角。实战白棋跳在这儿，那么下一招棋林海峰并了一个，这一招棋在人类的对局当中也经常的出现，它的目的就是避免白棋在这一带的先手压或者这个飞威胁中央的黑棋。那么黑棋兵在这儿，把角先走扎实，也间接的支援了中央的黑棋。但是当前局面下，从这个方向来支援中央的黑棋有点问题。这种黑棋还是应该飞，抢占这个要点，从这个方向来支援中央的黑棋，同时呢扩张右边的这个模样。或者是黑棋直接走这个小尖，把中央黑棋这个头先走长。实战黑棋兵在这，白棋打入，这是一个打入好点。这个地方有拆二，将来呢这个地方还有冲断。实战黑棋先加攻白棋，
那么作为白棋来讲，也没有选择直接冲断的这种激烈的下法，因为黑棋这个地方有一个冲，白棋挡住，黑棋打吃，白棋粘住，然后黑棋二路一立，白棋虎的时候，黑棋小尖，两块白棋都不活，局面非常的混乱，这不太符合聂卫平的风格。那么实战，聂卫平在角上的下法非常的新颖，白棋先二路搬了一个，黑棋虎住，白棋再冲，黑棋挡住，在这个地方白棋不是断，而是呢从这个地方一拐，避免了刚才黑棋这个冲。白棋拐在这里以后，这个地方产生一个断，这个地方产生一个扑和黑棋开劫。那么实战，林海峰先粘住这个断点。那么在这个角上，黑棋还有一个更好的下法，是打吃这个白棋。如果白棋断上去的话，黑棋再打吃，白棋粘住，黑棋一退，所有的黑棋全部都连在一起，黑棋也没有什么后顾之忧。这在黑棋个打吃，白棋如果不断打吃黑棋的话，那么黑棋就提掉，这个角黑棋非常的厚。如果白棋再断的话，黑棋就打吃，白棋长，黑棋粘住，白棋二路拐，黑棋从上方压住。那么至此，两块白棋还是没有摆脱被缠绕进攻的这种局面。那么实战，林海峰没有走出在这个角上最好的这个变化，选择了单粘。那么聂卫平扑了进去，和黑棋开劫，黑棋先提劫，白棋冲，这是劫材，黑棋挡住，白棋再提劫。这个时候黑棋没有什么劫材，于是呢黑棋先粘住这个子，白棋踢掉，黑棋二路挡住，那么白棋在这个角上先手压缩了黑棋，然后呢白棋再小飞收脚，那么至此白棋的开局的节奏非常的不错。下一步黑棋先挂角，白棋搭跳了一个，紧接着就中央镇住黑棋，继续对黑棋发起进攻，黑棋中央一跳，白棋又采取了二尖高架。这时候白棋可以考虑这个尖顶，这是重视实地的下法。黑棋往上长的时候，白棋大跳，再扩张了白棋上方这个模样。实战白棋二尖高架，也是远远的威胁中央的黑棋。黑棋脱角，白棋扳住，黑棋二路反扳，白棋打吃，黑棋挡住以后，下一步白棋最常见的下法是这个压，或者是这个二路立。那么实战，聂卫平选择的是这个单粘。这招棋棋形虽然有点重，但是呢非常扎实。如果白棋这个时候立下去的话，将来黑棋往上贴，白棋扳，黑棋这个地方有一个断，问白棋应手的下法。如果白棋从这个方向打吃，黑棋这个二路挡变成了先手。白棋一般是要从这个地方拐打黑棋，这时候黑棋再扳起来，很明显在这个地方存在一个双吃的一个断点，所以实战白棋直接单粘，把这一带先走后，扩张了白棋上方这个模样。黑棋贴出来，白棋扳，黑棋反扳，白棋退，黑棋一虎，白棋往上长，逼迫黑棋继续从这个地方往外压。黑棋压一个，白棋扳了，
再连扳，白棋就是要扩张啊上方这个模样。下一步黑棋先打吃，白棋粘住，黑棋再打吃。那么黑棋这个打吃有点过分，这时候黑棋最稳的下法是长一个，白棋退的时候，黑棋从这个地方飞起来，继续抢占这个要点。一是扩张黑棋右边这个实地，同时呢，将来在这个地方打赢这个劫的话，下方的白棋还不活。吃占黑棋，打吃这个白棋，白棋长，黑棋贴住，白棋再长。在这个地方，黑棋给白棋留下一个断点，这时候黑棋也不肯粘，白棋一个小尖，左边黑棋围不出空，那么这一带黑棋的效率非常的低。于是林海峰飞了一个，要围住左边的实地，白棋先压了一个，黑棋也没有搬，白棋将会从上方反搬黑棋，黑棋就退了一个，白棋先断，黑棋粘住，白棋一长，下一步黑棋这个地方是没有办法冲断白棋，因为白棋这个跳是先手，黑棋粘住以后，白棋贴回来。那么在这个地方，林海峰冲断白棋。那么看上去，黑棋冲断白棋以后，左边的实地非常大。那么下一步，白棋先拐，非常厚实。黑棋双了一个，白棋不是补在这儿，从地方靠了一个。下一步还要冲断黑棋，黑棋粘住，然后呢，白棋再一拐，白棋这个拐让黑棋啊非常的为难。下步白棋要搬进去，这三个黑棋的气也非常紧。如果黑棋在这一带补棋的话，白棋呢将要从这个地方继续进攻中央的黑棋。考虑再三，林海峰最终选择从这个地方先大跳出去，确保中央黑棋的安全。那么下一步白棋也没有直接搬，先从这个地方搬了一个，黑棋也不敢断，白棋打吃，黑棋一长，白棋粘住，在这个地方黑棋收不了场。下步这个地方有打吃，黑棋粘住，白棋爆吃。如果黑棋在这一带补棋的话，那么白棋吃住这三个黑棋。于是黑棋虎在这，白棋再搬，黑棋不敢断，白棋可以吃住三个黑棋，黑棋只能挡，白棋贴下去，黑棋再挡，白棋搬，在这个地方黑棋还不敢打吃，白棋就粘住。如果黑棋连接，白棋吃住这两个黑棋。如果黑棋打吃的话，白棋一反打照样可以吃住这一带的黑棋。黑棋只能粘在这儿，白棋连接，黑棋二路立，白棋粘住，黑棋一跳。在这个地方黑棋下得非常委屈，白棋呢也先手破坏了白棋左边的实地。至此白棋的局面开始领先。那么下一步白棋还又抢占了这个要点，继续威胁中央的黑棋。黑棋靠，白棋搬，黑棋退，白棋粘住，黑棋一拐。至此中央的黑棋也连了回去。那么下一步叶里平三路一拖，开始确保白棋下方这个失控。这时白棋还是应该先在脚上动手，脚上的实地比下方这个实地更大一些。实战白棋拖在这儿，黑棋搬，
白棋一起，黑棋粘住，白棋从这个地方断上去，要护住下方这个实地。那么黑棋为了给下方留下一些剑影，走了一个小尖，白棋打吃，黑棋粘住，白棋一挡。那么黑棋在这个地方交换了几招棋以后，黑棋先打吃上方，白棋粘住，黑棋这个断打就变成了先手，白棋反打，黑棋踢掉，白棋一路一力。那么至此白棋护住了下方这个实地，但是落了一个后手，黑棋先从这个地方清消白棋。现在黑棋的局面不太好。这手黑棋可以考虑下的更深入一点，飞一个。如果白棋靠住的话，黑棋搬，白棋断，黑棋从这个地方打出来，白棋长的时候，黑棋再贴出来，黑棋要更深一步的破坏白棋上方这个时空。实战黑棋浅消在这，白棋靠了一个。那么在这个地方，黑棋似乎也没有什么手段。那么下招棋呢？黑棋二路一跳，护住脚上这个实地。但是呢，这招棋还是有点太老实。这时候黑棋应该是点进去，争取破坏白棋上方这个实地。黑棋二路一跳，聂卫平在这个地方定型的手段非常简明，先刺了一个，黑棋粘住。白棋简单的一跳，这里的白棋迅速加厚，那么黑棋呢也只能依靠这种一路大飞来浅消上方白棋的实地。那么黑棋一路大飞以后，白棋先在这一带定型，跳了一个，威胁冲断黑棋，黑棋挡住，白棋就长，黑棋没有马上粘，先虎了一个。因为这个地方有冲断，白棋也不敢冲断黑棋，于是呢，白棋先顶，黑棋还要补回来。那么双方在这个地方定型以后，白棋大飞了一个，一是加强这一块的实地，同时呢，威胁在这个地方虎断黑棋，黑棋连回去，紧接着白棋一挖，这是一个关子的妙手。首先，黑棋不敢从这个地方打吃，白棋一立，黑棋退回去的话，白棋这一拐正好是打吃，黑棋只有从里面打吃，白棋粘住，黑棋连接，白棋先跳了一个，黑棋挡住以后，白棋再小尖，现在棋盘越来越小，黑棋的局面不乐观。这个时候，林海峰放出了胜负手，靠了一个，先破坏这一带白棋的实地。其实，只要白棋从上方扳住黑棋，白棋继续保持简明的优势。那么，在这个地方，聂卫平下的不手软，也是采取了最强硬的下法，从这个地方扳住了黑棋。黑棋不肯扭断白棋，白棋简单的一立。黑棋打吃的时候，白棋拐打，白棋照样可以护住上方的实地。在这个地方，黑棋是要彻底的破坏这一带的时空。于是呢，黑棋搬了上来，白棋打吃，黑棋一长，白棋粘住，黑棋从这个地方双了一个，下一步要从这里打出去，白棋不能粘，黑棋一拐，这里的白棋的气非常紧。在这个地方，白棋贴上去，紧住这两个黑棋的气，黑棋冲，白棋断掉黑棋，黑棋拐，白棋一虎，黑棋先打吃，白棋粘住，黑棋再冲，白棋断的时候，黑棋打吃，白棋粘住。那么下一招棋，黑棋一扑，白棋踢掉，黑棋再打吃，双方在这个地方形成一个打劫。
那么对待这个打劫，聂伟平啊胸有成竹，计算的非常清楚。开劫以后，白棋先从这里双了一个，避免了黑棋这个冲断，目数非常大。黑棋先提劫，白棋就小尖，边收官边寻找劫材，黑棋挡住，白棋也没有马上提劫，白棋再挡，黑棋先提劫，白棋粘住，黑棋也是快速的先抢占大官子，黑棋粘住，白棋再提劫，黑棋一路搬，白棋搬住，黑棋再提劫。那么下周棋，白棋就是简单的二路搬，也没有去寻找劫材。既然白棋是这种心态来对待这个打劫，那么黑棋呢也没有打胜的希望。于是呢，黑棋粘住。那么下周棋，白棋再一虎。那么这一招棋也是聂伟平的胜利宣言。普通白棋立在这，目数大一点。但是呢，考虑到黑棋这个地方有一个靠，白棋断掉黑棋，黑棋一拐，白棋挡住的时候，黑棋打吃，在这个地方啊，黑棋还存在一些味道。所以实战聂伟平直接就虎在这。至此，双方啊就完成这个打劫。虽然黑棋把这一带的子全部救回去，但是呢，白棋在右边获取失地，在上方也吃住这个黑棋，白棋并不亏。下步黑棋先粘住，白棋连接，黑棋一路搬粘，然后黑棋再粘住，白棋挡在这儿。黑棋打吃，白棋一路搬，黑棋需要活棋，白棋再粘住，黑棋一挡，白棋一拐。那么至此，双方啊进入了小官子。那么小官子影响不到胜负。最终的这盘棋，聂伟平以两目半的优势战胜了林海峰，取得了第5届天元对抗赛第一局的胜利。